声音异常，调扭的已经没有声音了。这把电钻呢是广西贵港的粉丝寄过来的，他是自己打开做了保养之后装回去，就这样子了。那么我们现在把它打开，看看是什么问题。上盖打开，这个里面还是比较干净的。我们把它抬起来，整个就是这样子啊。这里看见有问题了，这里有一个东西，就是调扭发出咯吱咯吱的声音的东西，粉丝是装错了。正常这个东西是这样子安装的，凸起来的地方朝上装在这个卡位里面，然后给它推进去，刚好装平这个壳。这个锯齿状的东西呢，在调扭的时候呢，刚好就跟这个凸出来的地方呢，产生摩擦，就发出咯哒咯哒咯哒的声音。我们接着拆，电机直接往左边一拧就可以拿出来了。现在开始拆齿轮箱，把齿轮呢一级一级的往外面放。我们找一下原因究竟在哪里，因为最近呢有不少的粉丝啊反映，就是拆了之后装不回去。看了我之前发的视频，一样是装回去，存在空转啊、异响各种问题，一层一层的拿。我们看看到底是哪一层没有装对，这里都是对的，这个朝下正常，齿轮没有错，这个也是对的，这里也是对的，这里都是对的，没有问题。好，这里找到问题了，这个地方装错了，这个位置它对应的是快慢速1、2档的切换。我们往前往后推的时候，实际上是这一个拨杆呢，它扣住里面有一个齿圈。我们现在把这个拆下来，给大家认真的、仔细的讲解。只要照着我这个方法装回去呢，是不会错的。这个东西我现在把它拿出来，然后这里有一个齿圈，就是这个东西是最关键的。我们先把它擦干净。这个齿圈呢，就是切换快慢速的。这个东西是怎么安装的呢？这个齿圈呢，它这一面是平的，这一面是凸起来的。这个凸起来的这面朝上，这样子没错的，对应的是我们最上面这层齿圈，它这里面也有凸起来的。这个朝下，这个朝上，然后它们咬合在一起的时候呢，两个齿就完全的咬合了，转不动了。如果我们这个拨钮往下拨的时候呢，它们又分离了。它分离之后呢，带动不同大小的齿轮旋转，然后我们看它的侧面是有一道贯钻沟壑的，这个拨杆的2个钩子就是勾着这个贯钻沟壑里面。我们在切换1、2档的时候呢，就是这个钩子拉着这个齿圈上下移动。那么刚才我们的粉丝呢，它是没有安装在这个钩子里面，它是安装在钩子的外面。安装在钩子的外面呢，就没有办法切换正反转，并且在旋转的时候呢，它会产生异响，这个就是根本原因。只要把这个位置解决了，就所有的问题解决了。那么我们现在呢，就把所有的齿轮倒出来，重新做一下保养，直接倒。这里面还是挺干净的，最下面这一层的呢就不擦拭了，用原有的润滑油直接先把这一圈的放进去，其他地方我们把它擦拭干净。所有的齿轮我们已经擦干净了，这个是电动工具专用的润滑油。我们一边组装一边打油。有一点呢要提前说一下，就是电钻的齿轮箱呢，它是不可以多的打油，它必须是刚刚好，就是所有的齿轮都沾到油。它这个油呢是比较粘的，它不是一般的普通的润滑油。普通的润滑油呢，高温呢它就会液化，就变成水就流走了。我们这种呢电动工具专用的润滑油，它是带有一定的粘性的，如果打得太满了，就会粘度过高。粘度过高呢，转速变慢，声音沉闷，并且会更加费电。我们保证到每一个位置沾上油就可以了。把油打在这一个最底层的齿轮上面，这个呢，它有个特征，就是底下是凸起来的，凸起来这个位置呢，对应里面这些顶起来的小钢珠一样的东西，这个是调扭力的。我们在这个上面打上一点点，不用多，只要起到润滑作用就可以了。现在把它放进去，有凸的那一面朝下，平的朝上，直接往里面一放，安装2个销轴放进去，接着安装小齿轮。这个齿轮呢，总共是3种大小。不会装错，因为装错了是装不进去的。它每一层的齿轮的它的直径是不一样的，齿轮的孔洞也是不一样的，大小直径也不一样。你装错了它是装不进去的，所以就是说哪个合适就装哪个。这个齿轮我们就直接往里面放，先不用打油。只要装错了是装不进去的，因为它是要对齿的。现在我们往里面打油，这个油呢不能打多，就是这样子呢，就是刚刚好的。接下来安装这个中间座直接往里面放。安装外侧这一个调速齿圈平的朝下，凸的朝上，放进来，对好之后，安装这个调速拨档。调速拨档刚刚说了，要刚好这个钩子勾在贯钻钩的那个位置直接就是这样子放好之后呢，从这边绕过来，
勾住之后呢，把它抬起来之后拨动它，它是可以正常旋转，又不会脱落，这就对了。如果它脱钩，肯定是没装对。退下来跟中间做齿轮咬合之后，我们开始安装小齿轮，往里面打油，不要打多了，这样就够了，就这么多就可以了。打多了呢，你还得拆开，把里面的油擦掉啊。以前干过这种事的啊，就是打多了，哎，声音沉闷。放上面这个齿轮座，放了这个齿轮座之后呢，不要着急装小齿轮，因为要先装齿圈。你如果先装了小齿轮，齿圈装不进去的。4个凸出来的对应齿轮箱外壳的4个凸出来的，中间的销轴给它一插到底。有时候这个中间销轴丢了也没事，不影响。打最后一层油，这一层呢稍微的多打一点点，因为这一层跟电机接触，这个里面还是比较空的。盖上齿轮箱盖子，这个凸出来的地方对应这个凹槽，放进去之后呢，旋转一下，这个齿轮箱呢就装好啊。如果你担心齿轮箱没装好，那不怎么去验证呢？我们去拨动里面的这个齿轮，拨动它，夹头会跟着转，那么就没有问题了，就不会空转了。电机跟齿轮箱的对接也很简单，这个位置呢是有凸出来的，一头一个凸出来的，对应的齿轮箱这个位置凹进去的，给它对好。这个电机呢不用分方向，直接对，两头都可以的啊。摇一摇这个齿轮，让它咬合住，装不进去就这样摇晃摇晃，多摇2下就进去了。好，进去了，然后旋转一下，把它扣紧，扣紧就不会掉了。调速拨钮给它装，然后呢，直接往里面放。怎样才能判断它有没有装好呢？摇晃齿轮箱摇不动，摇晃电机摇不动，这就装好了。然后开关的拨钮这样放好，这个是电池插脚放好。现在呢，我们就装这个电量显示板，直接对着这个槽，好，放进去之后呢，很重要的一个环节，我们看看这个线呢都被压扁了，就是因为呢没有对槽，线全部走槽里面。上盖我们把它合上，调钮的我们旋转它，嘎哒嘎哒的声音已经有了。装上电池，大家听听这个声音，是不是跟新的一样啊？慢慢的按，测它的无级变速，慢慢的加速，反转，变速，抓住它，看看能不能抓得住，抓住它，抓不住的，抓不住的，啊，我电池没电了，那我们调小一点扭力就可以抓得住了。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感谢贵港粉丝的支持。